禅杖，亦称为西杖，与拐相近，乃僧人在坐禅时用来警睡之器具。杖长一米有余，杖首多以细铜或铁等金属为主，形制卷曲成塔状，再冠以多个小环，一旦挥舞摇动，则会发出阵阵声响。禅杖在实战中，单双手使用皆可，至于技法更是包括勾、挂、封、点、拨、撩、拖、踢、扫和技等。就是记性太好，每个人都会为一些事情而坚持，在别人看可能会觉得浪费时间，但他自己觉得很重要。以前见到一座山，我就想知道这山后面是什么样子，现在我已经不想知道了。